我呢，特别喜欢日式风格，那种偏亮、偏白，有点暖暖的感觉。我在去年2019年3月底的时候，入手了我人生中第一台富士相机 XT30，后来用过 XA7，也用过最新的 XS10。今天想来分享一下我在这1年多里使用富士相机所拍过的一些照片，以及我拍照时的一些相机参数设置。Hello，你好，我是来自马来西亚的 Hamson 刘家俊。那如果只是想要参考我的相机参数设置的朋友呢，没有想要看照片的话，可以直接点到这一个描述去。那如果不介意用一首歌的时间来看一看我在这1年多里所拍过的一些照片，以及我使用富士相机的一些使用心得，那现在马上进歌。相机的 Q 键可以说是富士系统操作的灵魂啊，它对应的功能非常多，让我们平常拍照的时候呢，几乎是不需要进到正式的菜单里，也可以完成我们大部分的操作，快速的调整出理想的拍摄参数组合，那大大的提升了我们日常的操作效率。我先给大家看一下我自己的2款个人参数设置，那其中一款呢，我命名为淡奶油色，稍微偏黄。微微带点淡绿色作为衬托的一个低饱和度色调。而另一款呢，我就叫它为夏威蓝色，较为偏冷色，一个很适合阴天的柔和色调。那接下来我就来说说我个人觉得拍摄日式风格至关重要的几个设置。首先，我个人强烈建议一定要设置的其中一个就是动态范围 （DR）。动态范围里的选项一共有3个：DR 100、DR 200，还有 DR 400。那 DR 的功能呢，主要是影响高光的细节，有点类似我们手机里常见的 HDR 功能。但 DR 跟 HDR 最大的差别，就是 DR 只会针对高光进行压制，而不会拉高暗部的细节。但需要注意的是，
高光要按太多的话，会导致影像过于顺滑而缺乏了层次感。那我用三张照片来给大家看一下 DR100、200以及400的差别。我个人呢是惯用 DR400， 因为拍摄瑞士风格的照片通常整体的氛围都是偏亮的。那开启了 DR400 之后呢，我是能够很放肆的大幅度去提高我照片整体的曝光度。二来是因为我个人偏爱低对比所带来的那种柔和感，所以开启了 DR400 之后呢，所造成的那种缺乏层次感的感觉，反而恰好就是我想要的东西。那我对于白白亮亮的照片的追求基本上是没有尺度上限的，所以当然是开启了 DR400 是还没办法满足我的。所以接下来要调的就是高光和暗部的设置。 Aston 我通常都调至-2，让过黑的暗部细节能够稍微的提亮，让整体的对比度不要那么强，也能够柔化人像肤色的色阶表现。同样的 H-Tone 我也会调至-2，也再一步降低亮部以及白色部分曝光过度的情况。对我而言呢，低饱和以及低对比向来都是日式风格重要的一个特性，所以我个人会在色彩这个选项上设为-2或是-4。很奇怪的是，在富士相机里虽然饱和度降低了，但出来的效果却不会让你觉得让照片缺乏了色彩淡了无味，反而更有一种小清新的感觉。接下来我会调的参数就是锐利度 Sharp， 我通常会调至+4。有朋友曾经问我，我拍瑞士风格的照片不就是为了追求那份柔和感吗？那为什么到头来却又把锐利度增加到极限？那是因为呢，我在大部分时候都是用大光圈镜头，那 f1.4 或 f2 光圈全开的情况下，背景虚化的效果确实达到了一个非常柔和的感觉。但同时间呢，我又不想失去了视觉上的焦点，让照片里的主体过于模糊不清，所以锐利度我会冲到最高。减少杂讯，顾名思义就是减少在高光底下所造成的杂讯，这部分我会+4。有的人在拍日系风格的时候呢，偏爱模拟那种胶片所带来的噪点啊、杂讯啊，还有颗粒感重重的感觉。我个人呢，就真的不是那么喜欢的，就总觉得那种杂讯看起来脏脏的，所以我通常都会尽可能消灭掉它们。好了，那来到了最后一个设置，也是最最最关键的一个设置，白平衡。白平衡很重要啊，会直接影响了你照片的风格取向。我这份人呢很懒，是的，很懒，所以呢，我大部分时候白平衡都是调成自动。但是在自动白平衡之下呢，我都会为它细调一些偏移值。例如我的大奶油色就是推向黄与红之间的橘色，让整体更添一点点秋天的颜色。而我的夏威蓝色则是微微的偏绿还有偏蓝。假如你不是一个喜欢后置，或者说希望尽可能减少后置时间的人，那么拍摄时的前期设置就更应该花点点小心思。富士提供了我们很好看的软片模拟，但那并不是照片一定会拍得好看的因素。相机只是工具，它没有办法很细腻地分辨出什么颜色是好看还是不好看。决定好不好看的是你的双眼。多一点点尝试各种不同的设置，说不定你又突然发现新大陆，创造出属于你自己的一套最好看的色调。好啦，谢谢你那么有耐心的将影片从头看到尾，终于看完了。我在想，在下一期视频我们要聊一下后期调色技巧，又或者是聊一下富士相机镜头该怎么选。那如果想要看调色技巧的，欢迎在弹幕上扣一。那如果想要看镜头怎么选的，欢迎在弹幕上扣2。那有什么问题呢，都可以留言让我知道，我会尽可能每则留言都回复的。那下期视频见咯，晚安，我是 Hamson 刘家俊。